咱们看一下这车啊，国产的那个长城魏派，它当时出的时候属于他家的高端车。现在什么问题？烧机油严重啊！看一下公里数，现在总共是跑了6万多公里，现在就需要大修。轮胎呢还没有换一茬。这，哎呀，想想这车就可笑啊，兄弟们！啥都是原车的，先修发动机，你这玩意儿你受得了吗？你说你，防冻液也是原车的，夸张点儿，玻璃水都是原车的。咱们就把机子落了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呢，咱们已经下来了。现在呢，准备给它打散。咱们现在已经全部拆解开，现在可以看到，整体磨损其实并不大，主要导致它烧机油的就是活塞环的油环啊，已经完全积碳给塞满了。这个油环呢，它有一个缺陷，原厂的有一个缺陷就是说缝隙比较小，一旦有略微的积碳，它就卡滞了，卡滞以后把机油刮不干净啊，导致机油进入燃烧室参与燃烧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气门油封，气门油封呢已经非常硬了，没有任何弹力。一旦气门油封老化发硬以后，导致气门工作的时候，从这个杆的位置和导管顺着就参与燃烧了。看一下安庆的改进活塞环，用了这么多年，它依然是安庆的。安庆的装上去，就是说可以说返工率很少啊。这个原车的，看一下原车环，油环它是2道，一道双层的，然后里头夹含着一个这个衬环，衬环是一个这种钢丝式的，这玩意儿积碳特别容易卡滞啊。改进以后就是说，底下这个第3道的油环呢，衬环是弯曲的了，看一下，弯曲的。看一下，这是咱们装好的，几个都套好了。看到它这个油衬环呢，油环第3道环这边呢，改进以后，它的疏通孔非常大，可以看到它之前的环是那种跟弹簧一样，特别密的弹簧，所以说它极容易卡滞积碳，一旦卡的话，伸不开，它就刮不了了。所以说这个油衬环很重要。它的位置也很重要，每个开口的位置都很重要。一旦就是说几个口对上了装的时候，对错了啊，那家伙比你不换烧的还厉害。现在几个都塌好了，咱们马上安装。
OK， 现在咱们已经全部装好，启动，第一把启动，试一下。听这个响声，听这个响声，着着都正常，都稳着呢，哗啦哗啦的。你这咋修成拖拉机了呢？来的时候不是好好的，怎么回事啊？你这是忘记加机油了？就是，咋可能呢？我加的我不知道吗？我去，整的跟那跳钢一样。这能开吗？要不就长城出一款新车，长城牌拖拉机。这不行，这太小了。又让我拆开一遍，当即就拆开了，两个轮镶的。你说这玩意儿，它虽说有这通病，
但也不能赶这么寸吧？这怎么解释？两个纯原厂服务站的，看一下，竟然还是我们河北出的，哎，看到河北的东西就非常害怕啊！希望这两个装上去，声音必须给我消失。我拿听诊器听了无数遍，不是其他东西，它就是这个轮响的，绝对是。而且我有细心，我装过所有的东西，我都过目了一遍，脑子里头过了一遍，它没有任何异常的。咱们这个现在已经装好，再打着试一下。现在的声音才最正常，就两个轮儿。哎呀，啊？出来了。没网啊？你重启动试一下。对。现在的声音一切正常。哎呀，声音很好听啊！兄弟们，就这两个轮儿，那会儿打着啊，就跟连杆没拧紧一样，敲钢，康康康康康。这种情况是什么导致？应该是轮儿本身就不太好了，咱们再一大修，就是断掉油了，机油断掉了，之后就没办法恢复了。所以说这个轮儿到一定公里数也是有问题的。现在完事儿，把其他装好之后再试车，就一直让它着着。可以看到水箱里头呢一层棉，这就是柳絮，顺便把它洗一下，要不然这玩意儿影响空调不良。还有这个机脚也散了，有震动。兄弟们，看看这一层灰，全是楚哥大力，帅！这家地上一层棉絮，一层土，啊，屋里全是土。现在这个呢，明显的感觉到震动，咱们就把两个机脚换掉。一个是发动机的，一个是变速箱的，这个震动起来坐车里非常难受。咱们看一下拆掉的，纯原厂的贵的确贵，还看到明显的区别啊。这个呢已经下垂非常严重，已经弹到车体上，所以震动会传递给车身。你看这个，你看平的跟这个铝，这个呢已经露出来了。
这个是油的，看到这里头掉的油。看新的东西是一模一样。我感觉这个服务站的这个呢，比原车的还更精致一些。就是这个槽，做工相当漂亮，原厂的东西看着就是舒服。看一下，它下垂以后蹲到车体上，你看蹲的都磨亮了，所以会震动。一会儿把那个拆掉，更明显，那个直接裂了。因为咱们上发动机和拆那个链条都需要把那个机脚拆掉，非常明显。看一下这个机脚就比较明显了，这个呢，看这斜了，里头散了啊，这也是个油的，底下这是油包，这会胶全断了啊，直接抽就能抽出来了，直接断了，油也有点漏油了。咱们冲发动机一定要把放凉。你说啥？你要凉凉？我说把发动机放凉，要不然容易机变形。我还以为你要凉了。为什么要给它冲一遍？冲一遍之后，它这个颜色就统一了，就正了。这样子跑一段时间以后，发动机不会吸灰尘。你如果说不冲一下，这油渍啥的不掉的情况下，它到时候跑一段时间，上面吸的全是土，就是这个发动机一看就被别人盘过。这样冲完之后，它是自然的颜色。就算跑很长时间，它落上去一层自然的灰，气枪吹一下它就掉了。咱们再路试一下，没有问题的话就可以交车了。OK， 咱们已经试车回来，一切正常，可以交车了。就是有点糊味儿，这是大修完正常的一个现象，因为发动机上所有的东西摸过的痕迹，它会有点味道。跑一跑就 OK 了。6万1000公里，3000公里之后做保养，再整体检查一下。现在呢也基本上都干了，水全干了，就剩下这一点，因为咱们已经跑了一圈，这点水不用管它，油是自己就蒸发了。OK， 完事儿。Hello， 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车。咱们看一下身后这辆车啊，咱们给它救援来，这是个奔腾 X40，经常在这树下停着，现在是打不着，车子呢有电打不着，防盗锁着呢，遥控也不管用，车内已经进水了，进水的严重程度呢非常严重。咱们看一下车内，现在已经发霉了。看一下，搁这停了也好长时间了，现在是一打开一报警，拿机械钥匙打开只能。看一下座椅上发霉，看这席子、安全带，嚯，这安全带一摸全是掉的这霉。
遥控也完全不管用。先把电瓶给它下了。它这个车呢，咱们把电瓶线在那断着呢，因为是拿机械钥匙打开的，遥控没有任何反应。打开以后呢，可以明显的看到，全是这个发霉的，然后这块明显看到底盘上有水，这块直接能明显的看到底盘里头全是水，这个地毯底下呢已经水满了，饱和了，所以说现在一键启动没任何反应，但是遥控，因为遥控咱们摁着呢没有反应，所以说一键启动呢肯定是没有反应的，防盗一直在工作着呢，一装上电瓶线，哔哔哔，喇叭就一直响，怀疑是遥控电池，咱们换了块电池，然后可以解锁了，看一下它原来的电池都已经也是发霉了，按遥控有微亮，但是遥控没反应，所以咱们就先换了一块遥控电池。因为查了一下，它这个车没有任何防盗的模块说在底盘上，但是底盘上有一个手刹的模块。咱们现在把电瓶线装上，它就不会报警了。遥控也有反应了，看能不能打着。之前的按一键启动没任何反应，只会闪一下一键启动开关。现在呢，防盗没有介入工作，它就能成功启动。就看手刹能不能解掉，我估计80%手刹是不行的，手刹应该是解不掉的。可以看到手刹灯呢现在是熄灭的状态，没有亮，仪表上显示亮着呢，这里显示没有亮，没任何反应。看能不能走动。是假的。走不动。现在的状态是完全拖着后轮，走不动，一点都走不动。手刹模块呢在主驾驶座椅底下，咱们现在只能先想办法把后轮这个制动电子手刹给它解除掉，咱们开回去就把它全部拆开。哇，这是啥玩意儿？我的妈，生蛆了，吓一跳！看，哎呀，这是蛆吗？是蛆啊！这里边放啥了？哎我操，真恶心啊、哦！哎呦我去！一点都不想在这车里待了，我真恶心了。一回头，我去，那密密麻麻的那是什么玩意儿？哎呀！先把后轮制动解除掉。咱们先让它搁这儿多找会儿，因为停的时间长了，车子电瓶也不是特别有力，刚才启动勉强能启动着。现在咱们先把后轮电子手刹给它解除掉，开回去，再拆里边。咱们的车呢搁这停着呢，他车搁那停着，那后边全是树，底下也全是水。咱们跟咱们的车换个位置，它的位置也有点窄，不好去拆两个后轮胎。咱们把咱的车倒走，把他的车开到这儿来。
那么你手它这个车有问题，我现在修的这个问题，手刹动不了，动不了。嗯，后轮硬气对，它车里边进水了，啊，导致手刹没办法松开，开到这儿打起来把后轮线的手刹给它解除掉。开上面。哎我去！它现在开了很大的缝子，但是掉不了。对，慢点。往上！我靠！不至于吧？哎，氧化的粘上面了。插头拔掉，拿电瓶直接给电。拿大线加入2个螺丝刀，直接给它供电。直接来电。完了，重新来。
嘿，不错了。啊，看看咱那个那边还得把轮胎拆了。本来想着不拆轮胎了，但是不拆轮胎不好大。像这种轮胎不好扒了，已经装的时候它肯定也不好装，所以平铺的状态下必须把螺丝都磕到底，让它完全压上，才能贴到轮毂的那个面。剩下就是这边。这个轮胎呢依然是粘得很紧，咱就不踹了，太费脚了。4两拨千斤。好，掉了啊！要不然这家伙太紧了。你们没有工具的情况下，就像我那样子，后手扶地，然后两个脚左右踹两边轮胎，然后有工具的情况下，就跟刚才那样子一样。好，现在已经松掉。黄轮胎。OK。拖一下车。
现在咱们让它搁这找着，把这个前挡风玻璃呢除一下雾，把这个水分除一下。OK， 吹前挡风玻璃除一下，车就着着，咱们回去摇人儿。因为咱们一个人没办法开2辆车，等会儿呢骑摩托车过来，然后把这个车开回店里，拆内饰地毯。放时间长了，这刹车盘锈的。走。本来咱们要回去骑摩托车拉个人过来，想想算了，店里有人，直接给他打电话，让他叫人骑摩托车过来，把这个开回去。我在这等他一会儿，嘿嘿。好，你开这个开回去。这个啊，你回去吧。走，你跟着我走啊。好，这全是蛆，这里边这我操，密密麻麻的全是蛆。我操，这里头这门框子上全是蛆，这咋弄的？不知道它里头放啥东西了。这蛆好像死了，回去给它清洗清洗。整个地毯也全是水，进水了。我先开出来，你跟着我走。